啊，咳嗽啊，咳嗽啊，我看到一个黄鼠狼啊，跑到人家家里边了。在屋顶的下面，一个家长在爬，在屋顶的上面呢，智能飞行物啊，已经很近很近了啊，在屋顶上面呢，智能飞行物，很近很近了啊，已经惊动了很多的动物啊，动物有的开始搬家了啊，有的开始搬家了啊，这个都是智能飞行物。引起的啊，智能飞行物引起了下面的一些动物的变化了啊，日常生活的改变了，是这么一回事，好，好，再见，再见。